这个银行每天都会被抢劫666次，保安卸枪的姿势熟练的让人心疼。趴在地上就开始和同事闲聊，两人对此早就是习以为常。可这天却出现了意外，一个性感美女迎面走来，男人瞬间就被吸引了目光，他觉得那就是自己的梦中女神。男人想跟上去搭讪，可下一秒，男人叫小贱，贱嗖嗖的那个贱，每天起床都穿着一样的衣服，喝一成不变的咖啡，说同样的话。Officer Johnny! Have a good one, guy. Don't have a good day. Have a great day. 是的，他是游戏里的固定 NPC， 但这天被打劫时，他又一次看见了自己的女神。为了追上女神，小贱想借用游戏玩家的墨镜，无奈却被玩家反手一顿暴揍。I'm the robber. You're the guy who lies down and takes it. Please, just stay down. 在玩家的强势攻击下，小贱被打倒在地。可突然间，嗖的一下，小贱翻身而起，就开始抢夺玩家手中的火箭炮。电脑外的玩家都懵逼了。I'll give them right back. I said no. 就这样，玩家被小贱给打飞了，身上还有了个大洞。So sleepy. 拿到墨镜后，小贱来到了门外。戴上墨镜后，整个世界都改变了。原本熟悉的一切，现在都超出了小贱的认知。Excuse me, you see this? 路人以为他疯了，立马就起身离开。小贱再拿开墨镜，刚刚的一切又都消失了，戴上又再次恢复，用手戳了下急救包，整个人就像过电了一般，瞬间就精神奕奕。看到有玩家成盒，小贱上前一捡，瞬间银行余额就蹭蹭往上涨。他连忙取出现金，买了一只心心念念的跑鞋。可小贱的这一系列操作也被程序员盯个正着，他们甚至怀疑小贱是黑客，于是立马登录游戏，打算联手消灭掉小贱。一头雾水的小贱见状，只能不断躲避。程序员空手变出武器，毫不留情的给了一枪，小贱飞了出去。危急时刻，他低头看了一下自己刚刚买的跑鞋，保命要紧，小贱立刻按下。飞行技术还不够稳定，一鼻子就撞上了墙板。很快程序员也追了上来，无路可走的他只能再次跳跃。Too high, too high! 这次小贱一口气跳了100层，追着小贱跑的程序员被弄得火冒三丈，直接一顿代码输出，开启了外挂模式，一抬腿面前就是台阶，瞬间就找到了小贱，抬手就是一顿输出，小贱只能再次落荒而逃。刚想夸句小贱运气好，结果下一秒，解决完小贱之后，卷毛和同事吐槽，现在游戏的 bug 可真是越来越多了，已经影响到大家的游戏体验了。但游戏的 2.0 版本又即将上线， 1.0 版本肯定会关闭，但卷毛的眼神中却透露出了不舍。原来这个叫做自由城的游戏，最初的游戏程序就是他和小贱女神一起创造的，但游戏还没上线就被资本家给盗走了。而卷毛之所以会留在公司，一是为了生活，还有就是为了继续维护自己的游戏。而女神姐这边一直不甘心自己的游戏被盗用，她每天坚持在游戏里练手升级，想要找到老板盗用代码的证据。这天她得到消息，证据代码就藏在一个玩家的城堡中，可这里有24小时的安保看管，想要闯进去更是难上加难。 What are we looking at?还没等两人过招，楼上的保安就朝着他们疯狂扫射，女神掏出手枪还击，接着就打开了逃脱通道。虽然这次小贱把这次行动搞砸了，但女神也没有把他当外人，直接带着小贱来到了自己的秘密基地。惊呆了小贱，这么多顶级装备，刚刚火拼竟然只用小手枪，这下小贱更想抱大腿了。可女神却说你现在还不够格，原来女神已经195级了，而小贱还是一级小菜鸟。不过呢，不能带你一起玩，但女神还是好心的告诉了小贱升级的小窍门，一是要打怪，二就是要搞钱钱。于是小贱第二天就开始刷起了难度最高的黑帮副本。复活后他又继续去打悍匪的副本，结果又一次。既然硬来不行，那咱们就来捡人头。小贱就这么舔舔包，竟然也收入过万了。经过几轮捡漏，小贱小赚了一点，级别还是很低，但他很聪明，居然知道去做冷门任务刷经验值，例如带小女孩过马路，把西瓜塞进坦克里，等到已经67级后再去刷黑帮副本，那不小菜一碟了吗？成功越过100级的小贱回到了曾经上班的地方，这是一个玩家过来刷经验，小贱顺手就劫走了人家的武器。Are you kidding me?
女神这边的进展也很是顺利，成功进入了玩家的城堡。可刚到守玩家的游戏存档时，一个保安竟然被传送到了现场。但女神也很是心大，都这时候了还只用手枪应战。就在这时，小剑出场，一个摩托车直接摆平现场所有保安。好一个小贱就美，原本的女神瞬间化作了小迷妹。可就在他们准备捡资料的时候，一群打手也被传送了过来。好家伙，一个个都是热门 IP 啊。可随着小贱和女神的出击，这些人也扑街扑的一个比一个惨。解决完一个对手后，女神一个花式上车，嘿嘿，想谈恋爱的都学着点。接下来就是一番炫技开枪舞蹈教学了，不得不说还是有两把刷的。只见摩托车瞬间变成了飞行器，两人就这样顺利逃走了。虽然任务失败，但两人选择了吃冰淇淋犒劳自己，然后又一起到河边散步，谈天说地，一直到清晨。眼看着情到浓时，小剑捧起女神的脸就吻了上去。你这个 NPC 真的是牛啊。可没过多久，现实中卷毛就找来了女神的家中。原来他现在终于知道了小剑不是玩家，这也说明他们的人工智能算法已经成功。但不好的事情是，老板因为 2.0 版本上线，就马上要抹掉 1.0 版本的所有数据，到时候别说是小剑没有了，就连被抄袭的证据也会被消除的干干净净。于是女神里面进入了自由城游戏中，告诉了小剑事情的真相，想让他帮自己一起对付黑心老板。但一心只想和女神谈恋爱的小剑，知道了自己和女神永远不可能真的在一起时，便开始了生无可恋自暴自弃。他走到了地图边缘的大海，结果竟然穿模了，然后他又来到街上咆哮，下一秒就被车子给撞飞了。可他也没有就此屈服，为了搞清自由城的真相，他找到了自己最信任的朋友小黑，两人一起潜进了玩家的豪华别墅，打算帮女神夺回证据。可没想到的是，这位顶级玩家竟然是小剑的粉丝，最后他们没费一兵一卒就拿到了抄袭的证据。可随着小剑的名气越来越大，公司老板的脸也是越拉越长，谁会希望一个老版本 NPC 的名气大过即将上线的新游戏呢？新游戏咱们还买不买了？于是老板命令重启大家重启服务器。同一时间，小剑和女神正在查看玩家的存档，而这所谓的证据其实就是玩家在游戏边界尬舞时不断闪现的另一个世界，那正是当初女神和卷毛创建自由城的初始代码。就在一切马上真相大白时，女神却突然卡住了，整个自由城也像是被凝结了一般，一切事物都被定格在了瞬间。小剑也开始不断频闪，等到女神重新上线，小剑已经回到了一开始那个规规矩矩的 NPC， 完全忘记了女神是谁了。这是卷毛告诉女神，当初在设计小剑时，自己有加入一串舔狗代码，只要能激活这个代码，说不定就能重新唤醒小剑。于是一个代码之吻就此发生了。就这样，小剑终于是找回了自己的意识，他索性召集了自由城里所有的 NPC， 并表示要帮大家一起获得独立的意识。可一旦这样，自由城就会变成一座空城， NPC 全部罢工，让进入的玩家只能玩个空气。这时黑心老板也发现了女神和小剑有特殊的关系，于是命令下属上线开挂猎杀二人。外面程序员手指一顿输出，游戏里道路两边的建筑便开始向中间聚拢。但在公司的另一个角落，卷毛也在帮助他们一起反攻，而且也确实技术高超，直接让小剑把车开上了天，就这样逃出了升天。察觉到情况不对的老板把卷毛喊到了办公室，想用钞票解决这一切问题。可他万万想不到，卷毛也是幕后操盘手，游戏中的大厦一瞬间就分解消失，在海面上为小剑铺上了栈桥大道。老板仍旧不死心，先是将女神踢出了游戏，又召唤出大 boss 准备干掉小剑。只见肌肉大哥一抬腿，小剑直接窜上天，接着就摔到了马路上，连墨镜就打没了。关键时刻小黑赶来救场，结果也被扔飞了出去。随后肌肉哥又将小剑提了起来，一个倒摔加飞镖电动车，小剑的鼻血都飞了出来。这还没完呢，肌肉哥马上就要使出绝招，只见小剑捡起墨镜，竟然拿出了美队盾牌来抵挡，看得美队都叫乖乖。然后小剑又掏出了光剑，一招接一招后，马上又来了一记流星锤。眼看已经马上就要胜利，可一个耍帅，他又被肌肉哥压倒在地。外面的人都看得直呲牙，小剑戴上眼镜想找出一个合适的还击道具，可翻了一圈也没有头绪。这时他索性把眼镜给肌肉哥戴了上去，前一秒还凶横恶煞的肌肉哥瞬间变成了沉迷道具的小可爱。气急败坏的老板直接闯进机房，开始彻底摧毁终端服务器，这使得自由城再次陷入崩溃。刚上桥的小剑和小黑也被迫分开，
最后时刻，小黑再一次鼓舞了小剑，随后便化作一团尘埃。就在整个自由城消失殆尽的前一刻，小剑飞身一跃，成功穿过了地图的边界。原来这里才是真正的自由之地，也是自由城最初的样子。最后老板抄袭代码的罪行被曝光，女神和卷毛也终于拿回了属于自己的游戏。但故事到这里并没有结束，因为女神一直有个疑问，那就是小剑为什么恰好会对自己动心。小剑告诉女神，其实自己的完整代码就是某人写给你的一封情书。与此同时，后台弹出橘毛的表白视频，原来这一切都是卷毛对女神的满满爱意。女神立马放下耳机，追上了刚刚出门的卷毛。两人虽然没有说一句话，但一切似乎都在不言中。好啦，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这个故事叫做《失控玩家》，欢迎关注，我们下期再见。